财经就是趴，揪你来开趴。大家好，我是庆盈。我们今天要开的是黄袍加身趴哈。啊，这礼拜当然大家感觉到台股就是被黄袍加身哈，最厉害的被封为地表最强分析师那个男人 Jason 啊，演讲过后真的好多股票应声大涨啊。那么呢，有很多人说这股票涨完之后又下跌了，到底要怎么看呢？这个 AI 风潮会继续的吹吗？在这个黄袍加身之后，台股22,000、23,000、24,000、25,000到底有多大的想象空间呢？还有咱们最厉害的台积电，那么前董事长刘德英特别跟股东说要买台积电股票哦，没想到交棒的这个魏哲嘉哈魏董哈更是推出了控场股计划，现在大家非常好奇是这个1281就是一个目标价的密码吗？要怎么解读呢？台积电还可以再买吗？好，另一方面来看，我们要告诉你，最近这个当然选股上非常的困难，选的不只是 AI 供应链，要选纯台积电的供应链哦。为什么呢？那一切就是要靠咱们的台积电了。你如果说这个 AI 股真的是买不下手了，再买要剁手了，告诉你可以来布局七月的生技展咯。怎么选股呢？锁定我们今天的节目内容了。马上接着我们今天现场来宾，这边是抢摊位区哈，万宝周刊总编辑庄总编欢迎，庆盈好，大家好，我们冠军操盘手云翔欢迎，庆盈好，大家好，资深分析师威源欢迎，庆盈好，大家好，谋略区哈，科技顾问庄顾问欢迎，庆盈好，大家好，资深财经媒体人慧珠欢迎，庆盈好，大家好。我们这礼拜股市真的是看得非常的过瘾，真的是双强，也非常巧合，辉达跟我们的台积电都写下历史。那么特别我们在录影的时候，台积电股价已经要奔9了，那现在大家就开始问了，哇塞，包括我们刚刚讲刘德英说买台积电股票，控场股计划也在这个时候推了出来，1281被认为可能是一个目标价，所以我一开始就先问大家，好，在这个气势之下，台股有没有机会22,000就是下一波多头的起涨点，那么900变成咱们台积电的地板价呢？认同了帮我举 yes 好吧，你说不认同举 no， 请举牌。哇塞，四票认同哦，哎，反而我们乐观的这个短线多头影响举，只有你举 no， no， 大家听看的意见。好，郑贤 ，yes。多头就是很多个头嘛，所以你说900会不会是短线的头，也有可能是啊，但是。为什么叫多头？就是下一个头已经又穿越了嘛，所以抱着台积电，我相信大家不会有问题。但是现在大家有问题的是什么？是就算台股再涨2000点，还是有可能大家不赚钱。这个问题在去年的美国发生过，在今年上半年的台股发生过。我跟大家说过，在今年的下半年还是会发生，因为在 AI 的世界里，我们第一天就跟大家讲，是大股祥平的世代，一个 GB 200万、300万美金，到底是谁玩得起这个市场？那在这个情况下 ，AI 约等于辉达，辉达约等于谁？就是跟着党的一个持股密码。那只可惜辉达不太会教小朋友啊，辉达都教的是大朋友，所以当然就只能看着指数默默的往上走。所以我要跟大家说的是，对指数也许台积电900或者指数22,000都可能只是一个对，所以大股祥平，大股才能赚钱。对对对，可是你选股可能要选对，但真的不会选股的人，当初就选过了，那就去买大股的 ETF。应该是蛮能帮助到大家的。OK， 好，所以你觉得2万往上都不是个问题啦，重点还是选股哈。你这个 no， 等一下问哈，请问威源。我觉得现在台积电是决胜于千里之外啊，千里之外，对啊，就要往1000元做挑战的嘛。对，那我觉得上，因为我上次应该很快了吧？我觉得是蛮有机会，应该蛮快的，因为我上次来上节目的时候就说直接买下去就对了，不要想太多啊。那今天的一个股价，我想也是再次创下历史的新高。那我觉得说，台积电的股价能不能够续涨，有一个关键就是在于它的资本支出啊。因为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说，台积电不断的在扩充资本支出，就是它能够不断的击败它竞争对手的原因。特别我去观察到，像之前比如说像 COVID-19， 甚至一路到2022年的俄乌战争，那个时候台积电累积起来的资本支出加起来超过1000亿美元。那代表什么？代表其他已经横甩其他对手， Intel 三星都已经甩开了。所以接下来如果说台积电能够持续扩充资本支出，我觉得它的股价1000以上应该是指日可待。这么多好的理由你为什么去弄？没有，我是觉得说台积电我还是看好，就是 会到1000啊，是没有问题。可是就是说这一次台积电直接用跳空的方式，一次跳了5%，那基本上它离它的一个均线的乖离已经100块了。所以我认为说应该会稍微拉回修正，我觉得很合理啦。就是说如果再拉回一个850左右，那基本上可能横向整理一段时间再攻，因为我觉得5月份也不见得会有什么营收的惊喜嘛，所以稍微回档我觉得也有可能。现在老板自己制造惊喜啊。对啊，其实现在不一定要买台积电嘛，可以买台积电的概念
啊，比如说台积电概念，像创意也是啊，对不对？创意可能哎，这一阵子到下半年可能会很好 ，HBM 的这个 ASIC 的这个收入可能会拉起来，所以买这些可能爆发性可能会比它好一点。所以我觉得说台建可以买，可是我觉得稍微修正一下，你觉得是会拉回的。对 对那台股22000也不容易冲上去吗？我觉得会稍微整理一阵子了。OK， 对，主要都是乖离太大的。对对对，我觉得乖离过大。哦，真的吗？会不会这样一直冲冲冲冲冲的？我们来听听看你妹妹的故事。好，你妹妹我们都记得，当时用生日礼物钱哦，非常远见哈，买了辉达的股票哈，抱多久？我觉得他应该有抱超过5-6年了。5-6年哈。对。好，现在投资报酬率，对，我记得大概去年底还是什么时候，第一次那时候上庆怡的节目，对，我到时候那时候有秀他的绩效，大概是接近赚1000万，对不对？对对对，现在他的投入大概成本大概三百万台币，10万美金开始，现在是这样子，现在已经到3600多万台币，哇塞，对他这两天刚回来，哇，对我看他讲话都不一样了。他说：“奇怪，股神怎么找我哥哥来？不是发我来上节目的。”他说：“你都没有卖吗？”他说：“有卖。”我说：“啊，你终于卖？”他说：“没有，他卖个10股。”我说：“10股能干嘛？”他说：“10股可以买一件，黄仁勋的皮衣、啊，皮衣外套。对，那件10000块美金呢。”哇塞！我觉得你妹妹很厉害。我觉得他买辉达还不是，可能不是最厉害，重点他可以抱到现在。对，没有错。那怎么这么强？我觉得说后来，我发现也确实哦。你看他买的股票呢，基本上其实他还蛮敢买的。对，买一些比如说他的这种所谓的关联性未来的那种梦比较大，所以你要看到他也有亏这种60-70%的，对，你们看到就是买这种医药股啊，对不对？也是哦，对对。那电动车了？对，电动车没有像MVO 这个应该是医药股了，对，有几个是那边是电动车，对对，电动车，对，所以他买也有大亏的，可是他重要的地方就全部压在这里，对，就是他最厉害的地方，对对，就回答。是跟哥哥不一样，哥哥都是2个礼拜就一定要出的嘛，对不对？为什么妹妹差这么多？所以他认为一只就够了，够。啊，你们想要改变一下策略？就是他有啦。我稍微大概讲一下，就是说，其实你看，就是NVIDIA 基本上之前呢，你发现说，这一波拉得很凶，对不对？那其实他也是前面一个一拆式以后，基本上整个慢慢就拉起来。对，那基本上你看这一波从一拆四拉起来以后呢，所以他现在认为说他可能想要的卖点是什么？他的卖点是在一拆十过后，如果股价能够来到，比如说一拆十到100-130嘛，对不对？来到150，150就是5000万，所以他基本上认为说，大概一拆十之后呢，他认为还有一波，那我觉得说这个也合理了。那可是对我来讲，我认为说，也不一定要一直冲着老大来做。所以我现在觉得说，像 AMD 应该是叫老二嘛，对不对？所以 AMD 来讲，它这一波冲上来，它反而是一个修正，修正波起来。所以我说，如果以就是说觉得它真的太贵太高，然后已经拉过高了，我觉得说 AMD 反而是可以。OK。所以我有自己有稍微开始买一点 AMD。AMD 阿妹妹有说 NVIDIA 报到什么时候吗？就是掰到一拆十之后，报到一拆十之后继续报就对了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因为这是这个黄仁勋哈，我们这个大家都戏称说，上次那个他演讲说是史上哈最大规模的这个直播带货，带货对，最强地表分析师，他报了股票，哇塞，真的16档涨停哦，但是隔天很快又掉下来。对，这个要怎么解读？因为你看嘛，他那张背板大概43只股票嘛，对不对？结果他一讲了以后，你发现很多只股票连续涨停，对，连续涨停。那我发现一件事情哦，其实它里面呢，大概只有5-6档是50块以下，50块以下，其中3只就已经喷了，像汇友这只已经连续喷了3-4只涨停，对。然后益登啊，这基本上也是涨停，药月也大概2只涨停才稍微回，所以等于说，这种低价的这个 AI 来讲，对大家来讲就是抢手货，因为认为便宜。可是你注意看哦，其他的 PE 来讲，像汇友来讲，是 PE 是没有，就是等于是亏钱，亏钱。对，那甚至这个益登来讲是100倍的这个本益比，对不对？药月也是大概50倍以上，所以以这样的话，它是这个股价净值比也非常高了，超高的。对，所以代表说，其实现在来讲还是 AI 热里面，大家会找一些低价，然后对有比较认为说这个有必要点到名就可以。那我认为说题材啦，对，那我认为说应该可以去找一些，比如说它有落后。这个涨幅就是说，目前来讲，它涨之后基本上还没有涨。然后这里面来讲，我发现有一只还不错，就是说，像神达，它基本上是大概没有涨，然后它的价格大概40几块。然后你看，它至少它的 PE 是大概23倍，
它的股价净值比就是净值比股价高，对，大概在0.9左右。所以比如50块大概有一只。那光宝科其实也不错啊，因为光宝科你看它大概算是100块左右，可是它的 PE 只有16倍。嗯，哦，所以我可以觉得有类似这样子。那你可以看就是说，以神达来讲，我认为说，哎，它的Q1 基本上还不错 ，Q1 是大概 EPS 有到0.57啦，所以它的 YOY 有到3倍多。那预期来讲，今年的营收跟毛利都可以双位数成长。那它持股80%的这个神云呢，主要是做这个所谓的 cloud， 也就是说云端的这些 service AI 的这些 service， 所以我就说，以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来讲，它确实它 AI 的介入也深了，所以我觉得说，以这个它未来的空间呢，可能可以想象这样。那另外来讲就是光宝，我觉得还不错，就是说它已经也是老 AI 嘛，对不对？一开始一波起来的时候，它可能到170，那现在已经一年整理的这个在110左右的这个位置点。所以我觉得说，以它做了一个所谓的一个像碗形底的一个部分，发量过后的整理，我觉得说未来再发量攻击有机会啊，有机会小走一波。好，你都要找到这个量的突破点，对对对对，来介入有机会。好，那因为我们现在这样很明显，你的策略是不追高嘛，对对，我们找这个低价的哈，低价还没涨的。那低价其实我先大概讲一下，因为上次我记得我有讲富桥，那富桥大概那时候讲就是说它大概在大概19左右嘛，对不对？涨了一波。对，那主要为什么要讲它？第一个，它的这个底部来讲 ，W 底非常的明显。那打了一个 W 底以后，这个颈线的位置来讲，我就说，可以等待它量的一个攻击。那最主要它是也是 AI 的一个概念，为什么？因为基本上它是做所谓的，我上次讲 low DK， 也就是说这个波线布里面呢，它是做所谓的这个跟 AI 有关的这个 low DK 的这个部分。那基本上就是说这一块，当然供应给台光电啊这些做 AI 的PCB 来讲，它大概下半年开始会放量，所以法人把这些估得很好，就是说大概到明年，甚至有人估说，可能 EPS 到3块以上，所以就是说很多把这个股价把它估说，未来可能有30-40，甚至估得更高。那现在来讲，因为这一次已经起来了嘛，所以我认为说可以找跟它类似有关的。所以如果以波纤布来讲，台波基本上是最老牌，而且是全球大概第二大。所以它占全球大概22%，波纤布占22%。那它 LDK 来讲，low DK 这个它的厂大概有大概今年会扩厂大概2-3倍。所以主要也是给台光电，台光电还有另外一些美系的厂，它当然没有写说美系的厂。那 low DK 主要它的毛利就会比毛利很高，对，就比较高。所以代表说，大家看好说 low DK 这个东西可以把这个它的收益把它拉起来，所以转亏为盈，基本上我觉得说对它来讲是一个应该是没有问题，下半年。所以以这个来讲，它又有出所谓的华通的这个卫星版，也就是说低轨卫星来讲它也有出，所以这里刚好你可以看就是它是一个碗形底，很明显，所以目前来讲它有开始发量带上来突破这个颈线，所以我也认为说它也是有机会像类似这样类似富桥这样的一个趋势。OK， 所以相对价位也蛮低的。也蛮低的，对。OK， 好，给大家做参考。好，谢谢云翔。好，我们继续再来看这个股友，大家说这预测未来的推背图，大家说金友 Jason 后面这一张藏宝图，好，这可以看到什么样的未来？对，我跟大家讲，其实现在最流行的一句话叫做买越多省越多，现在是网络大家很流行的一句话。当然股票啊，不能够买越多省越多，要买越多赚越多，不能说省越多了。所以其实这一次当然人勋概念股啊，人勋 ETF 其实相当的多。那当然有些股票就刚刚如同冠勋操盘所讲的，其实它的波动都很大，就是大涨大跌，现在的一个震荡变成这样子。可是如果我们仔细去看的话，回归到个股相关的基本面跟获利，还是里面有一些这个选股的密码可以去看啊。所以其实这里面有40几档的公司，等一下我们会再来抽丝剥茧一下。那在该怎么样去做一个操作？那当然，原则上我们简单的讲一下这次黄仁勋所提到的相关几个重点。当然，我想比如说像除了这个 Blackwell 以外，那这个 Rubin 新的一个平台，那以及呢，它有推出所谓的大型语言的模型。另外呢，高速的一个加速，这也是一个重点。那以及呢，要让 AI 互相的一个学习，还有机器人相关的一个时代，他已经来到，所以我们从他所提到的相关的内容，就可以从里面找到一些选股的密码，就不会买越多省越多，是要买越多赚越多了。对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从里面教大家来挖宝你要来看的是公司有没有获利有没有股价会提前涨的。对，没有错。当然我列了这6档公司，其实都是
它的那个背板的 ETF 概念股，所以我们从股价 K 线大概就可以感觉到最近的波动相当的大。那这个相当大的状况之下，我说稍微做个区分哦，上面这三档是比较没有获利的，没有获利哦，比较没有获利。比如说像元刚，它的 Q1 是小亏了 0.02， 所以它涨了两根之后，突然就杀下来，就出现一个回档。那药业的部分呢？Q1 是小赚了 0.09， 那也是喷了两根之后就稍微回档、哦。这么够多？对，它前面都比较没有量啊。那凌华是机器人概念股，我记得我上次来跟各位讲过，机器人概念股就是留意它短线乖离过大，有产生这样的原因。它第一季也是小亏 0.35， 所以呢也是喷出去之后就开始做个回档。那下面这三家公司的话，原则上也是背板股哦，这三也是背板股票，可是他们公司的获利比较有出来哦，比如说像弘益股哦，这个 Q1 啊是赚了这个0.58元，所以它其实涨上去之后，虽然个股震荡，大盘在这个 AI 股票开始震荡，其实它还是有守住这个相关的一个区间。那像易电是也是稍微守这个区间。那另外像这个6117的银广，第一季赚了 1.15， 所以它股价喷出去之后，其实在这个地方啊稍微有做一个整理。那这些股票怎么去做后市的操作？很简单哦，也就是说，像上面这三档，原则上因为公司比较没有获利，所以如果还没有上车的哦，可能就先观望啊。那如果是下面这三档的话，我觉得只要短期内在下个礼拜有机会突破这个新高的话，比如说75.9。这个38.8，那以及呢163.5这个位置点，能够在下个礼拜做一个突破的话，我认为他们接下来应该还有下一波的一个行情。好，这个是大家如果说对于这些 AI 的背板股票还有兴趣要操作的话，可以在这边再做一个这个留意的一个动作。那另外我们再看哦，其实整个 AI 这一波最先涨股票叫做所罗门，对，从所罗门变成罗生门，哦，这最强嘛，哦，这罗生嘛，对，所以他一路飙，从30几块飙到多少？飙到180，然后呢，罗生是一个罗生门，对，罗生门，因为他是说他有这个6轴机械手背，哦，然后说也是一路飙了，飙到73块。再来，刚才这个冠军操盘手讲到汇友，这也是因为他之前几乎量大概就不到100张吧，这个量太少，哦，那可能索马就直接冲上去了。那另外呢，下面这三档公司的话，我觉得会跟刚刚我们所提到的，比如说像高速运算，甚至 ASIC， 还有边缘运算会有关系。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股王啊，5274的信华，其实股价已经涨到4465块，所以股价表现相当强势。那另外呢，像这个创意的部分，股价也是涨到1640块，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最近它的影响比较没有那么大，代表什么？市场资金回归基本面，这个非常重要。也就是说，我认为说 AI 的概念股他们还是会在，只是说市场会慢慢去看有获利的公司。那实威这个大家比较没有那么熟悉啊，因为黄仁勋的背板上面有列了一家公司叫做UR， 它是丹麦的机器人公司，它有做代理，公司获利也不错，可是就是量太少，所以呢最近啊喷出去的时候开始做一个震荡整理的情况。那我觉得说这六档公司就是以所罗门跟罗森继续去看，如果他们不掉下来的话，下面三档应该还有机会创新高哦。OK， 好，这都是可以跟着来追这个创新高的股票。对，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档是联宇，那联宇其实会跟ASIC 比较有做个关联，大家对于它的印象就是充电桩、电子支付，可是其实它有针对这个所谓的客制化的应用晶片，它主要在哪里？AI 的 3D 人脸辨识，因为其实针对电子支付，现在不是只有用卡片啊，可能也会用所谓的人脸辨识。那它有做到这一块的一个系统。那另外像 NFC 的付款的技术，那以及呢开发这个 ASIC 的一个能力。那当然重点，我觉得还是在于公司的获利面。我们来做一个比较，从创意信华跟联宇，其实创意跟信华这个都好公司，这绝对没有话说。那本益比当然这个都稍微偏高哈，这个创意64倍。信华126倍，联宇只有19倍。那第一季的一个 EPS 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哦，创意赚4.94，信华赚10块，联宇赚0.79。去年第四季我们来做比较，从成长率可以看出来谁表现最好。其实联宇哦，这个没有看错，是2466倍，成长那么多，因为是基情太低，对，成长24倍，因为它去年第四季是小亏0.03，今年第一季赚0.71嘛，所以呢，成长是2466%，毛利率其实也不差。哦，大概也说60%附近，跟信华其实差不多。股价都没有反应。对，股价都没有，因为大家没发现，因为大家过去给他的印象就是电子支付，可是现在他有新的题材，那已经从79.8修正到这边了，其实真的已经修正很久的时间了。最近开始有带量哦，做一些攻击，我觉得整理过后应该是有机会往上做一个挑战。大家在这几档个股的部分，我觉得都可以多做留意哦。OK， 好，谢谢委员哈，这个给大家做这个参考了。好，我们待会最近来看看，现在大家真的很忙哈，不是要听演讲，就是看展览，或者要赶这个美食托哈。除了看热闹之外，我们在现场来宾教你看门道，还有哪些的黑马潜力股呢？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好，这个礼拜呢，全台风偶像当然就是 Jason 了哈。哇塞，连包括他这个辉达的同事跟这个在这个矽谷的同事朋友都说哈，不敢相信他在台湾的盛况，因为甚至有人说他在矽谷总部还有人会认不出来他是谁哈。但是在台湾真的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哈。到底黄仁勋这股旋风，我们怎么样来看呢？今天要带您看门道哦。好，你有到台大体育场去看吗？对，其实我那时候去的时候，大家都说你看直播就好，但我说不一样，你到现场，哦，现场不一样，你可以看到这个 CEO 的热情跟那个群众的疯狂。那我所以我看完之后，我觉得当然 CEO 的热情不用讲，可是群众疯狂，因为我问了一个小鲜肉，因为很多年轻的男生嘛，问他们说，那你有买？你这样追黄仁勋，你有追 NVIDIA 股票吗？他说买不起，所以你就知道他一定会涨到分割，因为等到他一分割的时候，这些散户就会跳进去了。OK， 对对，来回应这些小粉丝了哈，在台湾这次又圈粉圈一大堆。对，然后我就说，其实我还特别请其实说这个不能删，为什么？其实他这个改最后一段那影片的时候，其实真的让人家蛮感动的，因为像黄仁勋他现在的身价已经是全世界前十四了，可是他这么的谦卑的感谢台湾，那主要是为什么？因为事实上是辉达会有今天，完全是因为靠台湾。因为你看，我们当时是 Meta 在说那个元宇宙，可是没有被认同。可是他 create 这个 AI 的梦，就是台湾的供应链帮他完成的。所以你看，他说台湾帮助我们实现了一个愿景，在这条漫长的路，无数的伙伴支持着我们。然后你从加速运算、电脑绘图跟科学研究到人工智慧的高峰，然后每一个晶片、每一台电脑都描述了你们辛勤工作跟追求完美的故事。台湾是无名的英雄，可是却是世界的支柱。你听到这个时候，你会不会眼泪就要流下来了？对，那他在讲这段话的时候，其实就是他有放出好多人的大头贴嘛，有包括华硕、广达、技嘉、跟英业达、和硕、微创、跟微盈、跟美超微。那所以就是说，其实他是说，在这一段 AI 的创新之旅，他打造的是一个就是成功跟繁荣的产业。所以大家看到那一天，我很多朋友说他们晚上都研究到一点，说明天要买什么股票，每天看股号都有，看得很详细。对，但是大家都在说这张照片，但是我觉得像我们平常都有去看什么魔戒啊，或者看什么沙丘，或者看 Mission Impossible， 你觉得这像不像是一个第一集的一个谢幕的行情？就我的感当时的感觉是这样，所以你看很多 casting 的哈，这样子，对，很多人就是去追了之后很其实是套牢的，就谢谢了。对，像我朋友他们去追微星什么华硕啊，一大，那你说像那些小型股，其实因为它有筹码的优势嘛，对，所以我觉得其实未来其实像机器人概念股这个应该是不宜再追，因为它就是因为涨很多，而且黄仁勋说机器人是帮我们改善生活，可是并没有带来业绩的一个贡献。 okay，所以这不是序幕，是谢幕，大家要清楚一下。好，那这次展现了下一代这个 GPU 的平台 Rubin， 那其实不管有多么的复杂，最重要的重点就两个字，加速。其实我觉得其实里面最重要就是这张图，为什么？因为他把辉达的 roadmap 已经到了2027年，那你看现在我们在这里，其实 Blackwell 的时候还没有开始出货，可他已经告诉你说这个 Rubin 他未来的下一代是 Rubin， 他有 Rubin Ultra 是要就是用台积电的3纳米，所以然后这个未来的这个表示说它的运算就是会更快速这样子。所以就是说它，你看我们刚刚讲到说它发表了下一代的平台，而且它会用3纳米，台积电3纳米制程。所以就是说这个我们看得出来说不断的这个 GPU 不断的进展，所以最重要速度就是一切加速。 OK， 好，所以你刚说的谢幕行情，对，第一集我们总结一下。对，所以第一集就是 AI 世界崛起。那 AI 世界崛起的这个主角当然就是 NVIDIA， 那最佳男配角当然就台积电。然后台积电它的整个配我们台湾供应链就是一个出来谢幕的一大票，就是台积电供应链。对，所以我刚刚讲说，其实我觉得像那什么机器人概念股都涨得太多，我觉得未来应该看的不是这一方面的。那所以说因为我们刚刚讲到说速度，所以你会发现说其实未来所有的 NB 跟 PC 都会被迫升级。为什么像我们刚刚像庄顾问上次推荐的那个加必奇，也是因为他做到高速，他有高速的这个题材，所以他们就会看好。所以就是说将来你就是要在这个速度方面去调整。然后我刚刚也提到说，其实听完那个演讲，我就觉得说为什么条大路就是通台积电，所以台积电的供应链我个人是非常看好的。那所以我们讲到说其实未来等到第二集开始就是群雄，重点是第二集。好，我们第一集没有跟上，第二集预告片
对，那所以第二集的开始就是群雄的崛起。为什么群雄崛起？就是你看这个世界上不会只有三兆男在唱独角戏。为什么将来像包括 Google、微软、Amazon 跟 Meta， 他们都会想要研发自己的晶片。所以这我们就看到说，前一阵子 Amazon 为什么要去投资世芯？然后我们也看到说，像 AMD 这次数字风来，他也说他们推出了一个全世界最快的 CPU， 然后他的新的产品这个 MI325X 也会在第四季要上市，所以你会发现说，然后即使像 Intel， 他们也推出一个新的产品，像而且 Intel 还要说感谢台积电的支持，还要以前非常的拽，然后现在还要说哦，这个 IT 就等于 Intel 加台湾，就是你看大家都要拥抱台湾，所以这个群雄的崛起就会知道说，将来这些公司还是非常有机会的，就是像他们做伺服器的还是非常相当有机会。那就是说，其实我们就看我刚刚讲说，条条大路通台积电，所以将来就是台积电的概念股，其实我们还是可以注意的。像我觉得，像我有一些朋友，他们操作就比如说他们看到什么宏塑这种，它只有大跌的时候，他们就会跳进去，因为事实上你股价不可能一路往上，它会有波动嘛。所以其实在股价修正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台积电的供应链都还是蛮值得注意的。对。那我现在在这个台积电供应链里头，我比较就是。因为其实现在股价要涨很高，所以我们这几周来都是，我觉得我的主轴就是说推荐给大家，就是那种比较像油田啊、智胜这种，就是在这个供应链里头是相对比较便宜的。那我觉得我看好宜特的原因是因为它也是 CoWoS 概念股，然后它。因为宜特它是做半导体材料验证的分析的公司，那所以它有知道台积电的订单，那主要是因为这个 AI 时代的来临，所以它的晶片需求会暴增，所以整个那个比如说全世界各大晶圆厂，他们对先进制程的布局力道都是现在很重要一个焦点，然后他们透过宜特，他们可以做一些可靠的验证，还有故障分析跟材料分析的技术奥援，可以确保你这个制程品质的技术跟领先，所以你看这在第一季的时候，因为这些需求的增加，所以它其实它的第一季营收跟那个第三月营收都是创新高的。那我们看到说，它的第一季它的税后盈余已经1.8了，那其实现在上半年大概看4块，那下半年又会比上半年好，所以你看一个至少8块的公司，然后现在股价才130块，所以其实本益比是相较于其他台建供应链像是比较便宜的，而且最近投信法人有跳进去，所以我就说你跟这些同业获利相比的话，它的涨幅是比较小的，所以本益比也相对偏低，所以它是有一些机会的。OK， 好，所以你挑台积电概念股。对，那再来，我们刚刚讲到说速度嘛，之前讲过，对，就是讲到加速。那因为达发，因为它是这个。联发科的公司，所以就联发科，所以我觉得将来也蛮有机会，主要是因为这一次黄仁勋有讲到这个仪态网络嘛，然后他这个他在他的产品里头，这四项产品里头，这个仪态网络它是倍数成长，所以就是预估今年的营收大概会成长30%，那主要是联发科也是全力支持，大概在下半年有一个新的业务会拨到这个达发那边，所以他的是等于说他获得这个母公司的一个支持。那过去的他的毛利率大概在48%-50%，可是预估今年大概会到50%-52%，然后就是获利第一季他的2.47%，然后第二季我们刚刚说第二季营收会增加30%嘛，那毛利率会增加，所以其实第二季的表现也是会不错。那最重要是说。今年只是回到这个过去正常的水准，可是明年就会有大爆发。那明年的爆发主要就是来自于这个以太网络会有高速成长嘛？那现在据说他们这个400G 已经开始在 AI 伺服器上面供应了，那其实他们也投入到这个800G， 所以我觉得就是未来在这个通讯就加速的方面，其实他们还是蛮有机会的。OK， 好，给大家做参考了哈，这个是这个慧子帮大家选的哈。好，顾问我们一起来看哈。好，顾问呢也我知道你看他演讲的时候也非常非常的感动哦，他把台湾一起推向全世界，你看到了什么亮点？我想我们黄仁勋执行长哈，他在台北国际电脑展的演讲哈，让我看到整个这4点哈。首先，他喜欢看到别人成功，他也跟大家分享成功。所以你看他去这个小吃店啊，他也乐于去分享，对，他都一一介绍，是连那个卖水果的阿嬷有没有也是鱼有龙烟啊，从此他的水果行这个生意相当好，所以他是一个懂得跟大家分享成功的人。那第二点就是说
他本人非常严谨，他对待员工也非常严谨。据说辉达的那个 email 总 total 长度不能超过六行，也就是你要做什么，你要交代很清楚。然后他非常亲民，哦，刚刚也跟庆友聊到嘛，他既然在餐厅用餐完之后，他蹲在那里总共签了多少？ 1.5 个小时，哦，所以是相当亲民。嗯，那再来，当然很多公司老板跟高阶主管都非常有自信，但是谦虚的并不多见。好，尤其他是产品最佳代言人，他对他自驾技术是怎样？哦，信手拈来，哦，如数家珍，哦，所以他就是本身最佳代言人。再来，他非常聪明的，他把台湾最强的半导体这个产业聚落，还有 IT 产业的这个最强的，变成他什么？他的供应链。他的供应链。嗯。所以他打造了什么世界级的这个什么这个供应链哈？造成他公司的竞争力是世界级最强的，好，所以他非常聪明，好，最后他不仅在基地大会，他去宣扬台湾，尤其在这次的什么 Computex， 他让全世界看见台湾，所有全世界的科技巨擘都来到台湾，真的，这是以往很多年见不到，好久没有看到的盛况了，所以大家感觉都来了，哎，都非常有活力，好吗？我讲。这个就是一个重点，大家为他感到骄傲，他也让这个台湾真的是再次发光发热。他也为台湾感到骄傲。嗯，对。那我们来看到，但这次大家听到说，哎，他居然宣布了下一代这个伺服器2025年要量产。大家说，哎，这 Blackwell 都还在生产当中啊，怎么已经宣布下一代的了呢？哎，在 GTC 大会才发表这个那个 Blackwell， 哎 ，Blackwell 的平台好不好？都还没有进入要出货量产哈，竟然他就已经发表什么、Rubin、下一代 Rubin。好，那这个重点就是这个世界级的公司就是这样，有没有？所以最大赢家会是谁？台积电，因为它接下来就要用什么3纳米的台积电的制程。好，当然啦，它是要明年下半年它才能量产，2026年才要推出来。哈，重点，辉达的节奏，它就是一年的周期推给它客户最好的什么资源，最好的设备，所以他说。不好意思，我们公司的周期就是一年。OK， 好，这个就是赶快买，赶快用，哎，马上又会更好的。但是资料库这种东西，你不先建的话，你会觉得说我越买后面会越便宜啊。但是你如果不建的话，你就是赶不上人家。嗯，哦，所以这个就是一个重点，它的节奏一代一代就是会有一代一代会有差别的。嗯，而且他说这个买越多省越多哈。刚刚我们那个威仁兄哈有提到哈，现在大家在流行的是这样，买越多省越多哈，但是股票要买越多怎样赚越多哈。嗯。果然是哈，各位可以看哦，它这样 GPU 跟 CPU 结合之后，它可以加速多少100倍哦，但是它的能耗只有增加多少3倍而已，尤其 cost 只有增加多少1.5倍而已，所以他说你买越多你就省越多，他强调在这种方法上面，它可以有巨大节省。好，我觉得这是要跟大家来分享，说它的概念在这里，说你不用怕贵，事实上你的那个运算能力是加速，而且它是怎样可持续的。嗯，好，这是很重要的。而且啊，这次也跟大家讲哈 ，NVIDIA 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合作，所以要推动这个微服务哈，他们有他们的检测研发人员可以帮助大家来进行 AI 的测试。没错，然后他也开始打造这个 AI 工厂。首先，我想这个全世界哈，台湾就是最优先的哦。所以你看这些大厂都是这样，哦，包含那个华硕啊，还有英业达、技嘉，还有美超伟嘛，都开始在建什么云端，还有 local 的，还有 edge 端的什么 AI 系统。那另外在 MIM 的话，它在云端哦，数据中心或工作上，它也都用了。尤其你可以很简单的就建成生成式 AI 应用。那另外，它还可以让它的什么基础设施是最大化的哦，所以有它有200个合作伙伴，有没有已经把他们整合到他们平台里面去了？所以这个它会把它整个生成式 AI 有没有把它部署起来？哦，这就是刚刚庆颖在提到的，所以它会推动怎样新的工业革命 ？NVIDIA 它就要改变你的生活嘛，哈，很重要的说，它的 RTS 的话就是很重要的绘图技术哈，所以搭配这样的 PC 的话，就是 AI PC 的话，未来哈，它应用它的软体之后，尤其在什么机器人，哈，就是那个机器人 AMR 或者是工业机械手臂，还有什么人形机器人，这些都可以怎样？借由这些哦超级计算机来跟 AI 的模型来驱动，所以他讲了一句话：机器人的技术已经到来，物理的 AI 已经到来，这不是科幻小说，这是真实，而且在哪里发生？
在台湾就发生，因为台湾越来越多人在使用，尤其这些科技大厂在使用。不刚说机器人恐怕卸磨行情了哈。对，我想还是有一些个股是值得的。好，那我想首先还是谁？台积电。台积电，因为密码它都已经告诉你，下一代的那个什么，那个 GPU 还是它，而且从四奈米到哪里？到三奈米，所以台积电一定要报警，而且要报好。好，首先就是台积电。啊，第二个就是谁？就是我们的鸿海。鸿海跟谁？跟广达，因为这个是什么 ODM 的，他一定做得到的。好啊，接下来有机会 OEM 就是谁？和硕啊，还有谁？英业达，这些都是有所本的公司，所以接下来就是这些 OEM 的哈。那再来还有谁？做电源的有谁？刚刚那个也有提到嘛，像光宝啊，还有谁？台达电，尤其光宝在这一波是比较没有涨的。还有谁？做机壳的谁？秦城啊，还有银广啊，我觉得这些都是有所本的，那各位都可以去参考。好，那最后一个又选了一大堆了，真的都，它就是一个轮动哈。最后就刚刚那个我们魏彦兄讲的所罗门啊，你这号称就是五月以来最大的妖股啊，真的从三十几涨到180几，那这个有所回档了哈。那各位你还持续可以去观察哈。OK， 好。所以这些都是你觉得接下来可以持续长期投资的？没错，就是，但是我还是会以台积电为主啦，以鸿海啊，以广达这些有所本的这些业绩为主的，我想这个你才抱得稳，而且才抱得久。OK， 好，谢谢这个庄顾问哈。很多人说钱都被电子股被这个台积电吸走了，接下来七月份的生技展要怎么布局呢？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AI 非常火热，当然也非常的吸金哈。那很多人说，买不下去，我可不可以提前来布局其他类股呢？是不是又怕这个资金被这个电子股给吸走？所以要怎么看哈？好，郑贤带我们来看，马上七月份这个亚洲生技展哈，应该有蛮多利多的消息。是啊，我是想想 AI 也没有办法了，现在还有哪一档个股没有被大家提到呢？对，但是呢，我要跟大家讲，那每到这个时候，投资朋友也要转一个方向。那我把七月份呢分成上旬跟下旬。那如果正常的上下旬呢，是以15号为主嘛，对不对？那投资人的上下旬要以什么分？就以台积电法说分上下旬。台积电法说以前，老实说了，最大的利多，我觉得我赞成云翔讲的，最大的利多都出来了，库藏股都出来了，那还能有什么利多？老实说，五月份、六月份是 AI 伺服器相对比较淡的时候，当时苹果又没有出来。的确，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从现在开始公布的台积电营收应该都比较不好。所以在台积电法说之前，我认为电子股会出现一点点的空窗期。那空窗期谁要来填呢？要有题材嘛。那七月份的题材是什么啊？生技。好，那可是生技，大家也要注意，也不要玩错股票啦。因为啊，就像这个世代已经是大股祥平的世代了，所以连生技股都大股祥平了。我们来讲生技股，第一个不外乎谈到什么新药。因为我们知道国外讲生技股是只有新药啊，只有台湾会说什么医美啊，甚至连这个都疫苗都算进去，基本上就只有新药。那新药看什么？新药就看新药股王，每一次新药股标一定要有个股王，一定要有一个带头冲刺的人。那这一个如果这个冲刺的失败了，这个行情也就没有了。那我跟大家讲，带头大哥，对，这一次大家叫药华药，为什么？因为第一，它五月份的营收创新高。新药股能创新高非常不容易，就表示它真的开始开卖了。再来我要跟大家讲，就是这个财报呢，简单教大家算一下。药华药特别是什么，它自己做自己卖，所以它营业费用非常高。它一个月营业费用要6亿它才能够损平。可是它现在它的毛利率是 90%, 所以它现在的营收过7亿以后它开始损一两平了。你说这样损一两平有什么好？因为它毛利率 90%, 所以它从7亿增加的营收都会是纯利，所以就紧盯着药华药，只要药华药的营收一路上它就一路上，因为它增加的营收 90% 都变成纯利，所以这个营收格外重要，麻烦大家死盯着药华药，它现在的股价已经上来了嘛，所以我说它就是这一次的指标。那另外一个指标可以看谁呢？这家股票很少人知道，但是它才是真正的新药股王，它叫康佩。
就是减肥药，大家都知道这个必治必妥的这个股价到什么地步了？那大家说哪有？它才400多了，总编你不会算数啊？你少看了。Dart 两个字，它已经是票面值5块了。如果它票面值10块，它现在股价是800。那它现在6月7号要上市了，那大家可以注意，它挂牌如果成功，通过上市，通常呢，为了挂牌一定会做一段所谓的承销行情。所以最贵的两家公司，如果新药股有动，新药就会动。好，所以在这边先讲。生技股指标先看新药。OK， 那我们第二步来看制药哈，要看的是这个业绩股哈，这两大家非常熟悉哈，宝瑞跟美食。是啊，大家都知道，总是有人看新药有点小神巴巴嘛，再怎样都好像还没赚钱一样，那还是要看有赚钱。但有赚钱不是乱看的，有赚钱的很抱歉，我只看美国。美国市场。只要制药跟做药没有在美国都不用看，什么森达、永信都是好公司。但是都没有爆发力，我在讲都是好公司，爆发力一定要你在美国做才有爆发力。大家想想看，我们健保用药便不便宜？那你觉得做便宜的健保用药会赚钱吗？贵的药都在美国做，都在美国卖，所以一定要在美国做跟在美国卖就很简单。剩下我不多说，唯一能够在美国做的就是宝瑞。好，第二个唯一能够在美国卖的就是美食。那为什么？因为美食有艾薇群，就这么简单。我可以跟大家讲，如果生技股你真的只是求稳的人、求喷的人，你可以去走生技、走新药。求稳的人就这两档股票，我相信慢慢都会涵养它的价值。其实一定会，那这什么时候买？他们的位置都没有很高，都没有很高，大家看到都没有很高。那我自己觉得他们的随时可以买。他们的想法是，你现在买不太会受伤。那如果生技股越因为他们股价不便宜，如果今天升绩过后他们没有涨，那当然你就趁势把它卖掉。我觉得你是做短线的可以这样做，那是做长线的人，其实美食跟宝瑞的竞争力是毋庸置疑的。如果你有闲钱，你愿意做投资，其实都非常的不错。Okay. 那但是在这边讲，在制药股就是密码就是在美国做，在美国卖。OK， 好，我们第三步来看的是医材股哈，医材股看这个毛利最高的隐形眼镜三雄啊，是啊，就隐形眼镜，但是呢，隐形眼镜也经过了一个比较悲惨的时代，但是快三，对，这四个里面的重点是什么呢？是都很美吗？啊，对，那不是我们要讲的重点，因为没有股票没有在卖美这个字，是他们戴的隐形眼镜跟人家不一样哦，再来。每个颜色不太一样、那这个也可以讲，就叫彩片。彩片也是一个增加隐形眼镜毛利率的事，但是重点在这里，重点在这里。细水胶，也就是说，细水胶是未来隐形眼镜未来的一个前景，因为它会让人戴得更舒服。那戴过眼镜都知道，长久以来会有干涩不舒服的感觉，就要有含水量比较大的细水胶，而细水胶的市占率现在多少？在5-10%，才这么低哦。对，一定就会用到这个想法的。我在隐形眼镜觉得5-10%呀，就是5-10%还好啊。如果我现在讲一个70%的，那就叫不好。我现在讲一个5-10%，就代表它成长到20%，就是2-10倍。所以以后大家看隐形眼镜，就请注意这三个字的密码。细水胶 ，OK， 好，谁来做？好，国内第一大厂大概就是世阳，世阳就是国内的细水胶龙头。在当年啊，全世界真的在代工细水胶的只有两间大厂，一个叫做隐形眼镜的大厂叫 Cooper， 第二间就是我们的世阳。那我们世阳就是强中强，那这就是股价的也一根长红，突破所有的压力区。因为开完法说之后，他说了细水胶市场越来越大，所以要赌细水胶，它就是最大的一个厂牌，它是最大的一个代工。那再下来讲到。品牌一定要讲到，等到代工又能有品牌，那我不要帮谁做广告了，但是大家可能在路旁都会看到这个品牌叫金硕。那金硕这个品牌，那第一个它也有什么优势？集团的优势，集团优势就是筹码较为集中，它的获利呢也相当不错，然后呢代工跟品牌的双主流，我们看到没有？这是他的新闻，细水胶渴望提到看好今年表现。那这家公司四平八稳的，投资朋友都可以当做一个很好的这个获利的一个定存定期的一个来源。但是我知道有些人就会讲说，总编，你刚刚讲的这两家公司哦，
看起来都很好，可是股价一个不便宜，大家都很不便宜，有没有在谷底的？哦、对对对，有没有在谷底？谷底要翻身的，有些人很就是喜欢捡谷底，虽然我个人不喜欢，因为谷底一定有理由。我们再看最后一张。这家公司啊，以前不是谷底啊，以前是人中龙凤啊。对啊，它以前是台湾的这个最重要的一个代工，可是呢，也因为日本客户出了，所以它日本客户之前，它在转细水胶的过程里面受到了一个比较大的冲击。可是我看到没有，公司已经被宣布了，日本客户已经切入了细水胶。那就如我说的，有没有发现？有没有发现什么？它的位置现在是指数。22000点的位置，它的位置是12000点的位置。那当然来讲的话，那有机会往上爆发吗？为什么有呢？因为你们看到没有，它110年赚是20.21，为什么股价跌？因为去年只赚10.83嘛。但是你看到今年开始回升，所以现在的股价就是在这个谷底的一个过程。我认为，如果有人就是喜欢在谷底里捞宝的投资朋友，在隐形眼镜就可以选择这个过去要重拾荣光的精华。OK， 好，谢谢郑贤啊。好，我们今天这个听了很多大家的分析，非常感谢哈。那我们也看到这一次这个 Jason 哈大神在台湾非常感动，已经做了第一集的谢幕，那接下来是非常的激动的要来宣布第二集的序幕啊。我们今天提供了非常多的概念股，还包括的升级武功，大家来参考哈。也希望大家可以这个看完节目之后，可以多多分享自己成功的故事哦。也欢迎来到我们的 YouTube 上，可以留言区多多来留言哦。感谢各位的收看，下礼拜再揪您一起来开趴了，拜拜。